南台湾的交通命脉呢，台二十线上的民霸克路桥，在8月7号呢被洪水冲垮，目前便道已经抢通了，山区部落终于解除孤岛困境。而桃园区代表会的代表谢宜珍冒险涉溪勘灾，回程却被大水冲走。华视新闻独家取得他落水前看到大水来了，急忙要逃生的最后画面，令人痛心不舍。天灾教会我们的事专题报道，带您一起来看。玉碎溪变脸怒河，不断急攻民霸克路桥，整座桥硬生生被拦腰折断。在南横台东段未通之前，没有其他连外道路。这场豪雨瞬间让另一端的复兴、拉弗兰和梅山里成了孤岛。你们还要出去做什么？我等等，等一下。30-40位部落族人们站在被冲毁的桥前，齐声向外界求援，焦急心情全写在脸上。天灾下，人类和大自然环境来回搏斗，拉扯好几回合。这是华视新闻独家取得的画面。的人话没说完，就看到画面左方穿白色上衣民众神色慌张，匆忙跳下石头堆往回冲，急着躲避将铺天盖地而来的土石流。这时候想跑却已经来不及。画面停格的这一瞬间，记录下谢宜珍代表落水前的最后身影，令人心痛不舍，也深刻体会到洪水猛兽不留情面。真的很希望说有个奇迹可以找得到。486人受困部落，随着时间一天一天拉长，工程单位的压力也与日倍增。桥断后的第六天下午3:35，再次出现惊险场景。哇，怪手在逃。哇，那个被冲掉了。为了逃命，抢通用的大型机具全速撤退。先前抢通300公尺的便道，一切又被打回原点。要抢通道路，还是先缓缓，这是天人交战的难题。无情天灾下，过去经验已经不能奉为唯一准则。从玉碎溪顺流下来的土石，其实造成了老农溪河床堆积相当严重。整个河床淤高了以后啊，桥的排水空间、排洪空间就会变小，然后被冲走了。那我们也是建立公路局这边永久的道路了，应该要架那个高架桥。长期来看啊，应该改道。水哈、哦，它就是按照祖先怎么流，它就怎么流嘛。啊，你们认为的土石流，只不过是因为你们在这一块土地做了什么事情，然后它很自然而然地回应了你们的作为。灾下断裂的希望之桥，为人们上了严肃而悲痛的一堂课，学习和天灾共处，找出剧烈变迁环境下的生存之道，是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们不能忘的课题。华视新闻喜多尔外郑志维专题报道。